大家好啊，我们继续扯扯这个中共的一些个陈芝麻烂事儿啊。最近呢，西线无战事，就是全世界呢也没什么特别大的新闻，美国也好，土共中国也好，都没有特别大的事情啊。习包子最近呢，天天估计享受坐稳皇帝的那种美滋滋的味道，也没搞出什么特别大的事情。所以呢，我们这个做油管的呢，是看热闹不嫌事儿大，是不是？事儿越大。我们就越欢喜，为什么呀？因为事儿一大，大家都在看我们怎么说呗。所以最近都是小事儿啊，那小事儿我们也得坚持说啊，是吧？我这个人做油管，别的本事没有啊，就是每天更新。你起不啦啊，真是跟女人的这个生理期有点像啊，绝对的啊，每个月都有那么几天的。今天讲讲这个徐晓东啊，徐晓东这个人好像人设也垮了啊，原因呢是因为关于这个铁链女的事情啊，这个老兄呢跟着他的朋友啊，王志安老师这一个腔调，哎呦喂，结果被人骂惨了，很多人说对徐晓东很失望，很多人都说再也不关注徐晓东了。网上的事儿啊，都一阵一阵的啊，也没有什么大惊小怪的。但是我这里面有一些个很多的我曾经经历过的事情，和我曾经思考过的事情，可以就着徐晓东的这个人呐，可以跟大家扯吧扯吧。我觉得这个事情扯得清楚的话，应该是与每个人都有点关系的啊。我们先看看徐晓东的观点呢，跟王志安是一样的啊，大概其的意思就是说。说这个我特别了解中国人的生活的境遇，中国人底层老百姓的个难处啊，很多人饭都没得吃，有人花钱把它买走是一个福气哦，真的，你如果不买走的话，说不定就都饿死了都有可能。这个话有没有道理呢？也有的啊，咱千万不要装外宾，中国有些个地方，村里面的、山里面的啊，那真是被人买掉的话，那还。被人卖掉或者被人买掉，有的时候真的还说不定对于一个人来讲是一个改变自己人生的机会哦，真有这个情况的。比如我们小时候，这个就有这样的情况，一个小孩跟我一边大的，然后他是从别的地方，然后到我们那个小村子里面，我们那个小村子里面是一个平原嘛。再怎么穷，他有五谷杂粮，是不是？夏天可以种水稻，是吧？秋天呢可以种这个棉花，完了以后呢，冬天可以种大白菜，是吧？春天到了可以种油菜花，他一年四季叫做水草肥美啊，江南鱼米之乡啊，是不是？所以有一小孩跟我一边大的，他就被他的父母，他家里孩子多，就卖到我们那个村里面。给人家家里做儿子，是不是？说是过继，其实是花钱买的，真的没几个钱。结果他就人生就改变了呗，就跟我们一样的了呗。但是我们也好不到哪儿去，但总比他那个犄角旮旯里好啊。所以他也有点道理的啊。王志安、徐晓东说这些话，他自认为啊，他很了解中国的真实的社会情况啊，不要装道德表，不要唱高调。很多人的苦呢，比你想象的苦得多，这是第一个意思。第二个意思是说，你把这个铁链女的丈夫给抓进去了，家里那么多孩子，谁来管他们呢？是不是应该不能够抓他们啊？应该缓刑，是不是？哎，他也是关心这一家人的生活的角度。然后这么一说，你一听，你如果不动脑筋的话，你会觉得他说的很有道理。但是问题是什么呢？任何事情它都是有底线的，这是一个由人组成的社会，你不能够唱高调的。它其实是另外一种层次的唱高调，知道吧？比如说你这个铁链女，她的命运、她以后的生活、她家里的孩子的生活，这种事情是属于什么呀？属于贫困人口，这是谁来管的呀？这是政府来管的，你说对不对？一个稍微有点良知的政府，应该把这种贫穷的家庭要管起来。任何一个比较良心的社会，都会去关注那些个弱势群体，是吧？你不能因为关注弱势群体，你就放弃法律的底线，你就放弃人类的道德底线，这是不可以的。这句话我说得很清楚吧？
你不能因为你要关心弱势群体，是吧？关心穷苦人，你就放弃人类社会的秩序、道德秩序、法的秩序。任何东西，法律面前人人平等是个什么意思呀？是富人在法律面前平等，当官的在法律面前也平等，还有呢，穷人在法律面前也要平等。人要把这种观念方式要改过来啊，是很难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天生就有一种同情弱势群体的那种主观偏好，总觉得好像同情一个穷人，我就显得非常有道德。所以我看见王志安，他老是骂一些个批评他的人说表演道德，他才是真正表演道德，他对穷人的那种这个体察和那种关心和那种设计，他打破了人类的法的底线，打破了人类的道德底线，其实也是一种道德表，明白吗？这个社会是由秩序组成的，不能这么搞的。所以我们读圣经的时候，真的是叫做什么呢？叫做观念秩序要死一回，真的要死一，比蛇脱一层皮还痛苦。他上来就告诉你啊，你就看到这样的话就摆在圣经里面，你不要偏袒穷人，真的，你要去关心穷人，但是你不要偏袒他。那什么叫偏袒他呢？就是你在法的精神的层面，在道德秩序的层面，你不能把穷人抬高。就像美国今天的问题也是这样子的，黑人是穷，黑人是受到歧视，但是黑人也是人呐，他也得要。这个要遵守美国的法的秩序啊，应该也要遵守人类的道德秩序啊。如果美国的黑人连人类的道德律，你美国的法的秩序都不遵守了，那黑人就是一群犯罪群体啊！你最后就你以关心黑人的名义出发，你最后是害了黑人，你说是不是？所以我们看到很多黑人里面，他有些个脑瓜子比较好的黑人，就坚决反对黑命贵这种东西，因为这其实是用埋汰黑人那种搞法。所以你如果偏袒穷人，其实你是在歧视穷人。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徐晓东的问题、王志安的问题，其实是你别看他是为穷人说话，说穷人的日子你们不知道啊，你不要这么搞，你不要表演道德啊，是不是不容易啊？你们没吃过苦啊？其实是在埋汰穷人，其实是在歧视穷人。任何一个人，他之所以成为一个人，就是因为他的美德顺应了法的秩序，顺应了人类的道德律，所以你才成为一个人嘛。如果你一群人，一个穷人，或者一群黑人，或者一群什么人，你洞穿了人类的道德律，你洞穿了人类的法的秩序，那只能解释我根本没把你当人看，因为你低于人的基本常识，是不是？不是歧视是什么呢？所以我今天讲这些话有点这个深奥啊，也有点这个讲道理的意思。但是我对徐晓东这个人呢，我是蛮喜欢他的，我觉得他不装。我这个人活到这把年纪，我最烦的就是人装。王志安是很装的，但是徐晓东真不装。徐晓东说这些个话，估计是因为他跟王志安是朋友，所以就跟着那种像王志安这种假知识分子跑。王志安学过一点经济学的，我们以前在北京的时候，我们搞了一个经济学这个读书会，王志安经常去，学了一点奥地利经济学派，学了一点效率与福利。啊，所以王志安在经济学的层面，他应该是比较反对福利主义的啊，应该是呢讲究效率的，是不是？人活着啊，比你表演道德更重要。这是经济学，经济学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工具理性的学科。亚当·斯密他有两本书，一本是《国富论》，怎么发财，国家怎么繁荣昌盛，是吧？还有一本书是《道德情操》。而且你要知道，亚当·斯密他两个东西是分开说的，也就是说，你不要谈经济的时候，你跟我谈道德。但反过来也是，也你跟我谈道德的时候呢，你跟我谈经济，这都不可以。它是一个什么线性秩序？所以合理的表述，应该人类应该是在道德秩序稳健的情况下谋求经济的发展，是这么一个意思。它是分开说的。所以经济学呢，由于工具理性过度发展，所以这些年也不太讲这个道德情操了啊，背离了古典经济学的常识。这些个东西，王志安他是不大知道的。但是呢，你也不能说他完全不懂啊，他没你想象的那么差啊。所以徐晓东呢，估计是被王志安的这种假公知给带到沟里面去了，就说了一支持朋友呗，这就是叫什么呢？就是哥们儿义气啊，就是朋友被人攻击，我得帮他说几句话，大概齐啊，我估计是这么一个意思。好像后来又说自己又道歉了吧，我也不太跟啊，好像很多人还在骂他。中国社会就是这样子的，你道了歉，还是有人骂他。你看前两天，
这个达赖喇嘛用舌头跟一个小孩亲热一下，被人骂惨了，然后达赖喇嘛就出来道歉了，道歉了还要继续骂，这也是人类社会的一个很悲怆的这么一个现实。薛晓东也是道歉了，还在有人骂他，所以我觉着啊，公共问题每一个人卷入其中，每一个人都有问题，每一个人都不要觉得自己正确啊。薛晓东呢，估计是哥们义气啊，你看他说话，他就这样子，绝对是江湖豪杰，是不是？兄弟有难。两肋插刀，是不是？就这种，我以前在北京也是这样子啊。兄弟有难，操！我绝对给你吃波伤着，给你打将回来，是不是？给你骂回去，我还怕你呢？哎呀，人呐，对，都是人，就是叫做什么呢？叫做人的应有之义，情感中人，义气中人，江湖中人，都这样，没有什么太多的对与错啊。但是我觉得关于这个。体面女的事情，真的我接着徐晓东的事情再说一遍。中国社会真正稀缺的东西，并不是经济的所谓的快速的增长，并不是中国老百姓的所谓的这个什么，衣食住行的这些东西是很重要。但是我告诉你，它的逻辑前提，中国一定要变成一个良序的社会，每个人都要能管住自己。法的秩序，人类的道德律在中国不能够被破坏掉。如果道德秩序不成立，如果人类的道德律不成立，如果人类的法的秩序不成立，你中国你再发财，你再搞经济增长，也是黄粱一梦，也是富不过三代。这个东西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这些个人呐，看得见的。我告诉你，你现在你就用10年的时间。你就看着共产党折腾，看着细胞子折腾，你就看着这个国家。由过去的世界第二大经济体变成世界上最穷的国家，你就看着习近平就这么一通折腾，把这个国家搞得是千孔百孔，贫穷的不能再贫穷。我跟你说，原因在哪里呢？不在于中国的经济增长的方式有问题，而在于中国人的道德律有问题，而在于中国人的这个对终极的法的秩序的破坏的问题。所以很多东西啊，我跟大家也推荐过的马克思韦伯的社会学的分析方法。政治、经济、价值观，中国的最基础的问题在于价值观。所以我是主张啊，不管是体面女的事情，还是达赖喇嘛的事情，我们都要去思考、去分析、去批评。但是我希望大家不要骂人，因为不管是王志安也好，徐晓东也好，他只是说了一段话，他没杀人、没放火，你都允许人说错话，是不是？然后把他骂得狗血淋头，我觉得也没必要。真的，就像我这个人，经常有人骂我，我什么都没干，是吧？我也没杀人，没放火，我也没有偷税，没漏税，我也没有强奸妇女，我也没有去泡人家的老婆，我啥都没干，你骂我干嘛呀？你不是有毛病吗？你最多就说我错了呗，错了，那我认为我错了，我才改呀。那我认为我没错，那我认为你错呢？那就都各自保留自己的意见呗，都学着点啊，我觉着，谢谢。